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带来油头第一课，也是油头的理论知识。好，先给大家认识一下工具。工具有分3种主要的工具：第一，油头剪、雕刻剪和剃须刀。油头剪就是我们这种常见的这种油头剪，它可以动开关的。那雕刻剪呢，就是像这种雕刻，平时用来修边和雕刻的，它推的相对来讲会短一点。那还有一种就是剃须刀，剃须刀呢，它就剃得更短了。那后面就是3个零代替，相当于是我们刮刀刮出来的那种长度。好，油头剪这个开关可以动，那就到这边。如果开关可以动，我们就说明可以调节它的长度。调节长度呢，如果我们在全关的状态下，它是一个0毫米的一个长度。如果我们开1/4 0.5，开一半1毫米，开3/4 1.5，全开2毫米。对，没错，开关动多少取决于你的长度。好，接下来再认识一下卡尺。在我们一款油头推里面，一般都会有几个常用的卡尺。首先1/2号有1.5毫米，1号是3毫米。1又1/2号是4.5毫米，那2号的话就是6毫米。好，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款就是1/2号，它相对来讲比较薄，它是1.5毫米的一个长度。那1号就是3毫米，就是我们这一款3毫米，它相对来讲稍微厚一点点，比1/2号。那还有一个就是1又1/2号，就是4.5毫米，它是这个。对，相对来讲它长得又不一样，它这里会有一点平面。那还有一个就是2号，2号就是6毫米，它长得又不一样了。好，2号是6毫米。好，现在我们来看一下长度的设定。长度的设定是什么意思呢？比如说我们要调一个0.5毫米，就是开1/4，就是我们刚刚说到油头剪开关的一个长度。1毫米开一半，1.5毫米，好，开1/2号。很多同学在这里会有疑问了，那为什么1.5毫米不是开3/4呢？好，现在回到我们这个长度的设定原则。推剪开关有一个原则，就是我们这个开关呢，能不动尽量就不要动，能少动就不多动。好，我们接下来下面的长度，你就会慢慢知道这个是为什么呢？ 1.5毫米，我们选择用1/2号卡尺，直接是1.5毫米，而不是开3/4。在这里跟大家讲一下为什么直接用1/2号，因为我们这个开关毕竟是手动调节，手动调节一定会有误差，而我们这个卡尺它做出来是非常精确的，所以直接选用1.5毫米这个1/2号的卡尺。还有一个原因就是，如果当我们的开关动了以后，如果把这个刀头缩进去以后，它会有一个不好的地方，就是它不太吃头发，有时候甚至会卡头发的一个现象，所以我们尽量能不动就不动，好吗？好，那2毫米等于1/2号加开1/4，也就是相当于1.5加0.5，对吗？1/2号1.5加我们开1/4就是0.5，1.5加0.5。好，那有些同学又会反问了，为什么不是全开2毫米呢？我刚刚说了，如果我们动开关的话，这里有可能会导致不吃头发，甚至会卡头发，对吗？好，2.5毫米，2.5毫米就是我们1/2号加开一半，2/2号加开一半，没有疑问吧？好，3毫米等于直接就是有一个3毫米的卡尺。那有些人他又会问，为什么不可以用1.5毫米加开3/4呢？对，还是那句话，能不动就不动。4毫米等于1号加开一半，4毫米加开一半，对，开一半。好，4.5毫米
4.5毫米等于1又1/2号，对，1又1/2号。当然，你也可以选择3毫米加开3/4，对吗？但是这样不吃头发，对不对？所以直接我们有一个1又1/2号4.5号卡尺。5毫米等于1又1/2号加开1/4。5毫米等于1又1/2号加开1/4。5.5毫米等于1又1/2号加开1半。6毫米等于2号，直接有个6毫米的卡尺长度。好，现在跟大家讲完之后，然后我再跟大家一一演示一下这些长度是怎么做到的。0.5毫米，我们直接0.5毫米直接开1/4，这个开关卡尺就往里面缩了一点点，推出来的长度就是0.5。1毫米很显然就直接开一半，开一半，大约开关动在这个位置，开一半就是1毫米。那1.5毫米就是1/2号，我们直接拿1/2号的卡尺，1/2号的卡尺直接套上，开关不动。好，那2毫米就是1/2号加开1/4。好，我们直接在这个卡尺基础上开1/4。好，这就是2毫米，2毫米的一个长度。那2.5毫米呢？2.5毫米同样的也是这个1/2号卡尺，就是我们的1/2号加开一半，加开一半在什么位置呢？加开一半在这个位置。对，2.5毫米加开一半。3毫米直接就是有一个3毫米的卡尺，对吗？直接上1号卡尺就 OK。好，1号卡尺，找到1号卡尺，开关全关的状态，直接加上1号卡尺，对，就直接就是3毫米。3.5毫米仍然是这个卡尺加上开1/4。好 ，OK， 这是开1/4。4毫米就是开一半了，1号卡尺仍然是这个卡尺开一半。好，这个位置开一半，对，这就4毫米。4.5毫米直接就是上1又1/2号的卡尺。好，我们找到这个卡尺，找到这个1又1/2号的卡尺，直接1又1/2号，开关不动，把它全部合上，这就是 4.5毫米。4.5毫米。5毫米，同样的这个卡尺加开1/4。好，加开1/4。5.5毫米，同样的这个卡尺加开一半。好，我们开到一半的位置。好，这就是5.5毫米。6毫米很简单了，直接找到2号卡尺，直接找到2号卡尺，开关全关的状态。好，6毫米，6毫米。好，我们所有的长度和长度的设定已经跟大家讲解完了。现在最后再跟大家讲解一个我们平时拿推子的一个手法。拿推子的手法有很多同学可能会有一些误区，怎么拿？手法怎么拿？当我们一个推子套上卡尺以后，我们的手尽量的放到前面一点，然后这个手指头放到这个卡尺的后面这个位置。这个位置，我们这样去拿的话，可能会更好的掌握，会更好的掌握。如果在不带卡尺的情况下，我们也是大拇指仍然放到这个位置，这个手指头就放在刀头的后面这个位置。我们这样去动的时候，就会非常灵活，而且也能够掌握到更精确、更小面积的地方，能够控制得更好。对，那如果你把手放到后面，打个比方，我们夸张一点，把手放到后面，我们这样去动的情况下，就会感觉这个推子的幅度会动得特别大，而且会掌握的不是很精确，所以我们尽量把手放在前面一点点，这样去做。比如说去做一个淡化定位线的一个手法，我们就会很好的去操作。对，好，这是油头剪的手法。现在是雕刻剪。雕刻剪的手法，我们是也跟大家讲解一下。如果说你在做一个开线的情况下，我们是这样子拿好。如果去开一条
油头那个线，那个分界线的话，我们会这样子去做，用这个小拇指在头皮上找到一个支点，然后慢慢一刀的去做，好吗？那如果说是去这样子去做一条弧线呢，我们也都是尽量的拿手指放到前面靠近刀头的位置，这样子去做会控制的更好，好吗？这是雕刻剪的一些简单手法。那现在是剃须刀，剃须刀其实也有手法，很多人以为拿上去直接用，就以为很简单，但其实不是的，它也很有讲究。我们看一下我们这个剃须刀，其实它是有2个刀头的，2个刀头。如果我们直接这样子去弄的话，可能就是前面这个刀头能接触到头皮，但是如果你反过来拿的话，我们这个2个刀头就会同时触碰到我们的头皮，而且会把头发剃得更干净，而且会剃起来会更顺一点点啊，因为2个刀片同时接触头发。好，这是一个普通的剃须刀手法。那还有一种情况下，就是如果当你在连接上面对下面头发的情况下，我不太建议你们直接这样子往上面推，因为你这里推的太过于短的情况下，你不太好去连接上面的头发。那我们可以运用从上往下的手法，从上往下的手法，我们这样下来的话，你的头发可能会剃的不是那么短。的情况下，你就会比较好连接，同意吗？好，这是我个人对这些工具的一些手法的认识，跟大家分享一下。好，下期课程将带来我们一些油头的高渐变和中高渐变的分享，期待下次见。